不要撑雨伞在那边，不要撑雨伞在那边，卡一下。这边啊。这边啊。1、2、3。没看吗？不行，要够近，要够近，光才打到你的脸。安尼啊，当太远了，再变次。乌面就对了。好。下面有鸟。好。1、2、3。妈妈，妈妈，为什么闪光下面有鸟啊！嘿，好。哦，你不惨啊？看到我一只八色鸟。你有看到对不对？对，看得超清楚的。没电，所以不让我闪光啊！再一次，再一次。没电。他不让我闪光，因为没有电。快点下去。好啦，那个有鸟。好，该跟我去看，帮我先顾着它。快点。好，来，跳不绳来。行顾我它，它已经跑走了。